台北股市今天出现一个量缩整理的一个状况哦，连续涨了2天，今天指数休息，主要是量价配合不当哦，量缩的一个状况比较严重，再加上说周末又有选举，下个礼拜又要对等关税，所以我会提醒投资朋友，其实这个礼拜逢高都是调节持股的好机会，等到下礼拜等个局势明朗再来做布局，会相对的比较安全。详细的内容我都会在今天节目里面一一跟大家做解析。各位全国投资朋友，大家午安，下午好，欢迎收看股市封神榜，我是许峰路。加权指数今天持续在平盘附近做震荡哦。昨天晚上的一个美国股市又有一家公司跳水啊，特斯拉昨天跳水，公布财报又跳水。其实我观察7月份到现在已经有3家公司都是公布财报完之后跳水，有营收好的艾斯摩尔跟德仪大跳水。有营收不好的这个特斯拉大跳水，然后今天早上盘前的英特尔也跳水，财报不好。你财报好也跳水，财报不好也跳水，只有谁在好？只有 AI 好啊！哦，这真的是只有 AI 相关的股票好 ，AI 还在创新高。哦，川普还要继续发展 AI 建设嘛，然后他也要发展无人机跟自驾车。不过自驾车看起来他好像也不是很挺这个马斯克啦。所以马斯克的这个特斯拉也就大跌，所以我们也可以看到今天盘中大概就是只有 AI 在强，然后也是只有无人机在强，不过有一些公司比方说这个跌升的资金进去抄底的像那什么钢铁股中鸿有人去抄底嘛，大成钢有人去抄底嘛，那就是资金转过去弹一下。但我觉得那都不会是主流啦，主流真的是只有 AI， 其他都是等待。然后政策加持，我认为是下礼拜的主轴。原因是我说今天的标题我这么看，叫做暴风雨前的宁静我昨天节目标题是出着太阳下着雨，看起来好像指数都没事，但其实很多股票根本都没有资金去做一个移动都不会动嘛会涨的就永远那几家你如果不想追高，你就没有得玩。底部能够涨的都是你没有的，你也不会在这个时候想要去追，因为你一追隔天就怎么样，就它又爆量拉回了。好，所以这个行情我认为已经来到了相对来讲很高档、很硬的位置所以我才会在这个礼拜的下半周跟大家提，因为礼拜二那一根长黑是一个警讯嘛，虽然礼拜三就大涨回来，礼拜四、礼拜五看起来好像都很多机会，但你很明显发现量价就不配合筹码也在做一些的一个转换，我等一下会一一把这些我所观察到的东西跟大家报告。好，那我这礼拜从礼拜三开始提醒到礼拜五，那我礼拜三跟各位讲说人道走廊开启，你要趁这个时间减码。那我希望说你有听进去啦，我希望你有听进去，手上有钱要买随时可以买嘛。你等到对等关税确定了，礼拜五对等关税确定了，或者是等到下礼拜一这个整个我们国内的这个7月26的一个选举结束之后再来看嘛，机会永远在，股海永远在，但你要有的是信心跟资金你有信心但没有资金没有用你有资金没有信心你也不敢买所以你要等到信心跟资金都同步的时候再来做，股海永远在股海茫茫股海无涯股海很长你永远都可以在股市里面赚到钱，只要好的机会、好的心态，抓到一波就会马上把净值往上提升了，不急于这1-2天好，这是我在今天的节目做一个很大的一个结论好，来，不想错过每天早盘提醒，直接加LINE@ 小鼠 FSB688欢迎大家可以每天早上花一点时间看凤老师写的一个文章好，那对你的帮助应该会不大会蛮大的啦，会不小啦，会蛮大的因为很多我们在提示的股票确实都有蛮多的一个涨幅像我们今天早盘里面最后再提的，就可以去看无人机跟生技嘛。今天无人机还有生技还是相对强那位阶是相对低的啦高档就不建议你去追啦，还是算一个风险利润比那请大家帮峰老师5万订阅大募集，订阅点赞分享开启小铃铛潜力黑马股，希望大家都可以接收得到。好，这是今天的这个新闻美国制造业 PMI 今年首见萎缩，我跟各位讲，制造业萎缩应该会刚刚开始啦。欧元区却是创3年新高，
经济都能恢复。我跟各位讲哦，欧元区的这一块是来自于军工跟能源的建设。好，那美国制造业 PMI 今年萎缩的原因是来自于关税的一个提高。哦，那你说欧元区没有关税提高吗？也有，但他们有一个更重要的问题是，不管你关税怎么做，老美现在要你欧洲自己保卫自己，提高军备，所以欧洲主要的提升能源、提升的一个动能是来自于军工。就像日本前2年开始走出那种创新高走势的原因，是因为美国企业去投资日本的军工。难道他投资本田吗？难道他投资汽车业的这个丰田吗？还是日产，还是马自达？这些不是都要大整并吗？钱越赚越少，而且现在又面临到美国关税的一个开放，汽车关税的开放，汽车进口配额的开放，所以你看到新闻，你要先知道它背后的内容到底是什么，这样你才好去判断。那制造业开始萎缩不是要制造业回流吗？我再次跟大家讲，美国制造业回流就是个假议题，它就是不可能实现，因为它没有充足的人力，没有充足的技术知识。美国人有钱我跟大家讲过，美国有钱人要去当律师，要去当会计师，要去当医师，要去华尔街搞金融，谁要去做技术的东西？没有啦。他们那些那个什么所谓的红脖子，他们主要做的是汽车工业，没有错。但美国汽车就是卖不到全球。你在台湾有多少美国进口的汽车？你告诉我，你有多大的印象？你可能现在还有印象，大概就是看变形金刚的一个大黄蜂嘛，道奇野马，我有时候还真的还不容易分。美国最大的几家汽车厂，你有知道吗？通用汽车在国内有什么车让你有印象？别克、通用汽车，还有什么车让你有印象？雪佛兰，你有印象吗？应该都没有啦。美国车就在我们台湾也不适用啊。大排气量的车，你最喜欢的、大家最熟悉的，宾士哪里的？德国的。BMW 哪里的？德国的。那你说要跑车，兰博基尼，意大利的。你要保时捷、法拉利不是都是欧洲车吗？我说那我们要省钱一点的，那也就是日本车，丰田嘛 ，Toyota。你说嘞，美国车这个影响都不大了，所以他们美国的制造业在萎缩，他们的技职专业的部分很少，所以萎缩大概就会带来一个相对的一个经济上面的一个问号啦。虽然说美国政府收很多关税，你解决的是你的政府支出、政府债务，但人民有没有富起来？集中少数在 AI 领域国内也是集中少数在半导体业集中少数在高科技的领域里面。你一般的民众，我相信你们应该深有同感，你们的薪资应该上来的幅度很小嘛，但是你的生活成本是急剧加深今年也涨电价接下来还要涨水费对不对？好，回过头来看，这是我看到的东西，先跟大家提。那加权指数这一根长黑带量之后，其实到今天高点也还没有越过啦，还没有正式越过这个高点但是你可以看得出来，这根长黑的量跟接下来这个量，今天量更萎缩，不到3000亿了。当然，第一个周五效应，第二个还有一个选举的一个效应，再来就是对等关税，大家都在缩手啦，合理。那柜买市场在这边也是波澜不惊，反正就是轮流，就是那些股票在涨。那我之前跟大家讲过，现在的一个主力他的想法很简单，我不太容易去开发新的股票，我只在自己手中的股票里面做加减码。行情好的时候，大家市场要追的时候，他就倒一点出来；行情不好的时候，大家在卖的时候，他就收一点出来，然后慢慢的把底部往上垫高。那随着这些公司也确实有基本面可以支持的话，他们就愿意继续往上推升。这是现在的主力，所以你会发现很多没有被主力点到名的，它就不会涨，不会涨就不会涨。你 EPS 很好，不会涨他会说你未来营收不好你 EPS 很差，但是他告诉你未来想象空间很大。其实说了都是什么？主力说了算因为这是筹码战好，那基本面真的很好的公司，它还不见得要涨，因为公司派不想炒嘛，它也不涨。你看鸿海基本面算好的
它算本益比低的啊，大概今明2年大概都是10块、12块、14块这样子，慢慢的往上涨。它就还有可能回到像这个去年那个250那个状况吗？240、250的状况吗？不太容易哈，不太容易哈，因为它本益比成长性相对低，而且股本太大，太多人在车上的，它就涨得不会很快。台积电现在你看它很好，它能够一个礼拜涨2成、3成吗？机会不大，如果没有大跌不容易，所以这里还是要看超值的公司再去做布局会比较好。大多数的股票，我认为在 AI 的一个独尊之下，资金太过于集中，这个不是好事啊，这个不是好事啊。想要抢先知道台股关键下一步，立刻加入官方 LINE 股市疯子榜许峰路小老鼠 FSB688。我们之前跟大家在讲一个概念，就是其实股票的操作不在于是说你拿档股票可以赚几成、赚几倍，而在是说当你已经预见到可能的一个风险的时候，你尽量去避开。如果可以避开那一段，再来去做布局，你的收益很快就会往上提升。但是如果你没有去避开，你之前赚5倍、赚10倍，都可能一次就被打趴。尤其是你又加上杠杆的话，好，所以我还是提醒大家，尽量不要用杠杆，好，尽量不要用杠杆啊。买股票买在好的公司，有基本面的公司，它回档就算回档，未来都会创新高。好，今天的赢家观点先跟大家报告哈，不是要泼冷水，但是有些东西看到不得不说啊。我要是只是会作秀，我就不用在这里跟大家来讲啊。那我也可以跟各位讲，那股票这个是多头多还可以更多，我们就继续拼命的一个追。但很明显，你接下来的一个股票市场，它反映很多的东西嘛。那人家美国股市已经在反映了。我问各位，艾斯摩尔厉不厉害？厉害吧？全球最强的光刻机的一个供应商，它的东西独一无二，只有它做得出来。2奈米的机台只有它做得出来，3奈米的机台只有它做得出来，还有谁做得出来？没有嘛？它集了全世界的一个半导体的技术大成做出来，但是呢，它第2季缴出非常亮眼的营收啊，听说营收是76亿欧元啊，但它只有卖多少机器？76台啊！好，不管是 DUV 还是 EUV， 平均就是一台1亿欧啊，1亿欧就是快要30亿的台币，很厉害呢，对不对？卖一台就有30亿，问题是它还是全球独攻哦。结果他告诉你说，我接下来的几季可能不好，光是这样子股票就先跌，所以不是你报告好它就一定会涨哦，这个你要先知道。然后再来就是德仪这个也很可爱，前天讲我财报也很好，获利也很好。但是呢，我接下来1年我看不到，不明确，因为关税。好，这2个公司为什么我要特别提？艾斯摩尔半导体的最先进制程的一个公司，德仪这个在半导体甚至于很多的这个高科技的仪器里面，它都是名列前茅的公司。这2家公司，如果它的未来看不清楚，那就代表说最顶层的。比方说我们的台积电，尽管有这么多的一个投资需求，但是全球的景气你还是要从这2家来去做观察。那也就是说，台积电未来再好的情况就是强势整理嘛。好，那他们这个提前讲，股价强劲的反应，那未来也会反映到全球股市身上，尤其是半导体。这一波标准普尔创新高，纳斯达克创新高，但是费半没有啊。再来说到特斯拉，昨天公布财报，这个是不好，大家也都预期它本来就卖的不好。它的电动车在川普上台之后其实是不被青睐的，所以它现在要卖点不是电动车，叫自驾车，而 Robotaxi 自驾计程车。但确实现在人家也不敢买啊。还记得前2年很多人买了电动车要去当租赁，就会发现哇，糗大了，你这个折旧这么高，怎么搞？哦。所以它股价跳空下跌，那这3档公司我等一下给大家看线图，你会吓一跳。那英特尔是本来就是不争气嘛，财报不好我们也都知道，但是财报不好啊，你接受美国政府这么多补贴还跳下来，那我要先讲这4间公司，我相信你没有一家没有听过啦，没有一家没有听过，一定都听过。你用的电脑上面都是 Intel Inside 有没有？就有一张贴纸叫 Intel Inside， 还记不记得？英特尔曾经是 NBPC 的霸主。
特斯拉这个我熟能详，只要讲电动车，大家都讲特斯拉嘛。德州仪器，我相信你一定都知道，我们张忠谋董事长也在德仪上过班啊。艾斯摩尔这个，我记得我那时候在03年的时候，我刚进股市没多久，正式进入职场的时候，那时候听到哇，这家公司荷兰的公司这么厉害啊，台积电也要入主，然后美国的一个大厂也要入主，日本的那个韩国大厂也要入主，我就那时候记得。我最印象应该是三星跟台积电都要入主它，然后再去看它里面用的东西真的厉害，镜头是用蔡司的，我这感觉就很厉害，对不对？这个你应该都听过了，但这个是我让人隐忧里面要先提。当然，你如果只看好优点也有啦 ，Google 的母公司 Alphabet 创新高嘛，对不对？Meta 还是在强势整理NVIDIA 还在强势的创高但是我认为。人家创新高过程里面，人家大股东都在干嘛？都在减持啊！你去看看今年黄仁勋减持多少，自己去留意了，好不好？风险先跟大家做提醒。再来看台湾的高价股，其实像信华、力旺、颖威、茂联这些，其实连跌都很多天。颖威今天居然反弹攻涨停，看起来就厉害但我跟各位讲，颖威代表的是探针卡，但未来的探针卡的龙头我已经帮你抓到了，我会等到。好的时机再来做布局，我已经找到一间公司，未来在探针卡里面会成为龙头，股价会超越颖威啦。那资金低档又转强的，在军工跟生技，因为国防部要买500万台的一个无人机嘛，所以我在礼拜一的时候就跟你讲，台积电要做大联盟，第一个看雷虎，去看我周一的盘前分析里面，我有特别挑。可以看看雷虎啦，虽然那时候也是8字没一撇，没有听说国防部有订单，但我说你只要看到军工无人机，就一定要想到雷虎。一期是我们去年的一个代表作嘛。那生技股的话，今年一直跟大家在讲，从5月跟大家讲的康配到今天还是强势啊。去年今天是第一根涨停，所以要跟大家先讲，因为去年背后是脐带血，是再生医学，所以它应该又有新东西出来。好，那冯老师昨天也有去这个。生技展看了一下，人蛮多的，大家分成几个部分他们主要都是来去进行招商，基本上他不是要给一般民众去看因为我相信你应该没有你去看不懂，真的看不懂因为每个家公司基本上都是全英文在介绍然后我看到了各国的来参展各国来参展，美国也有来了，欧洲也有来了，然后南美洲也有来。好多国家的那个都有来参展那意大利也有来了好了，那这个就是我看到的一些东西。好，首先艾斯摩尔这是7月16，我先跟大家讲第一个关系，艾斯摩尔财报亮眼专家说台积电会救场，没问题。来，财报亮眼怎么跌？财报亮眼跳空下跌，这个是季线你手稳没事，蹦蹦蹦下来，已经从800多变700多。你有10几%嘛，对不对？10几%嘛，那这个还是带量下跌，这个高点看起来低点又被跌破，所以这又是新的套牢区。我们之前教过大家，跌破季线就是跌2到3个月嘛。来，5月6号站上季线，来这边买这里到7月是不是5、6、7 2到3个月7月跳空下跌下来。那是不是要休息2到3个月？这是第一点。再来，德州仪器盘后重挫，业绩展望不及最过关预期，这个是公布完之后隔天跳空下跌，跌破季线。艾斯摩尔还有战胜季线顶了一下，德州仪器直接跳空跌破季线。第二家来，5月多。跳空过季线之后，回撤季线早买点，再来继续攻这一段跳空跌破季线，那你怎么办？同理嘛，跌2到3个月。所以如果从现在再算8到8、9、10，基本上你要整理3个月。9月底，我认为8月、9月底应该10月中啦，10月中它应该就要开始没有上涨。那如果费的提早降息，它有可能快一点。因为有资金就有可能分到，但我要给你先看的是现阶段我们所要面临到的风险。来，特斯拉财报惨淡，
这本来就是要卖不好嘛。那去年就已经有出现很多状况了嘛，对不对？跳空跌破季线啊，你说封老师回撤季线是买点来，4月多就站上季线了，哇，走这一波很漂亮，回撤季线找买点来，回撤季线再找买点，还有一点空间。我告诉你，可一不可再啦，跳空跌破还可以上来，这次跳空跌破还可以上来吗？我认为不会上来了，回去再测。那这是今天的英特尔，先拉一根啊，因为还没有正式开盘我正式开盘，我认为它也是要跳空突破季线，已经很便宜了啦。但这是美股的部分。那我先看一下台股的部分的话，股王的信华其实已经连跌非常多天，先回撤季线支撑，这是颈线位置我当然希望它这个站稳之后再来攻一波，但这个很贵，反正大家也不会玩。你们先看这个现象，这个颈线爆量长黑之后，先一路下来，所以台北股市居然在周二爆量长黑可以直接攻，你就知道背后的那个实力确实不一样。但是这个实力到底要撑到什么时候？我认为在对等关税公布之后，会有一个比较不一样的走势。那力旺更不用讲已经连续的下跌了，现在正在筑底这个不用看。因为砰的跌破季线1、2今天一度涨停要去站回季线，我们再看看。因为同样的个股，我认为它只是在做一个尊严性的反抗啦，尊严性的反抗啦。第一浪才刚结完 ，B 波反弹应该还有个 C 浪。好，茂联已经慢慢回来这个起涨点的位置。那我认为这边下去应该季线是会来的。好，这高价股部分，好，风险跟大家提示完，就是想说高价高档的部分。还有就是美国股市的现象，回过来看台北股市里面，这个是500亿嘛。好，那今天的一个股票里面，世新科、雷虎、宝一、汉翔有开始在涨。那我问各位，你礼拜一如果看我的分析，那你是不是知道雷虎有机会？然后礼拜三早盘我说，现在看起来军工好像又雷声大雨点小但是我认为那个波音的飞机有可能被销售嘛，所以你可以看一下宝一跟成田小涨。那今天你看。礼拜一提示的虽然慢，但是它有到嘛，回撤季线之后，资金就放出好消息，大量这个是长红之后隔天爆量上影线，今天再往上攻，订单我觉得它会最有机会拿到，大量飞高点嘛，所以昨天上影线我跟大家讲没什么事因为会再过，一起昨天上影线这边再过，但它确实单一直没有效的一个进展希望它接下来的营收会变好，毕竟我们去年带领大家赚过钱嘛，对不对？这个还是相对底部。那亚洲的一个生技大展开始嘛，生技大展开始，这个是更新一下，这是昨天的23号的新闻，其实是24号才正式24号才正式来，母亲节懒人包，那时候我会给大家报告的时候在709嘛，这边有翻倍啦，有翻倍1400嘛，对不对？好，来。这里跟大家报告有翻倍，那这个是股票分拆这个跳空不是因为财报不好，因为它没有财报，它没有财报，但这里有出现一个爆量这是大换手，好，那预计8月底它可以取得信用交易那这个股票我会跟大家讲，反正你遇到有拉回的时候，风险很大的时候，你就去买。你可能要问说，冯老师，他就算现在100剩137，那对照你当时候跟我讲700块的时候，也已经涨了将近1倍。但我跟各位报告因为他的梦根本都还没有实现，他看的是整个美国的一个这个减脂的一个市场，还有全球市场。因为美国你只要 FDA 拿到，其他的国家大概就是一年内大概一年内都会拿到。你美国 FDA 如果通过了，你 Phase 3，它明年的应该第3季到第4季才会公布它的 Phase 3。Phase 3如果一通过，先来权利金，大家知道美国这个全球解决市场到底有多大？那非常可怕。而且药品这个东西研发过程千辛万苦，花费巨资，但它实际上的成本基本上都是化学的一个合成物，成本都非常非常低它不像那种天山雪莲，你知道吗？武侠片里面天山雪莲。还有什么百年灵芝、千年灵芝，那个是本来成本就贵的，天生的啦，主联的啦，这些药基本上都是合成的，化学的合成药，成本低到一个令人发指它可能成本就是5块，但抱歉你打这一针就是5000、8000，
暴利啊！所以我跟各位报告康佩这个应该是仍然可以持续作为乐观看待，但是这里位置啊，绝对分批买了，分批买了。好，我认为到明年你还可以看到它再翻倍以上。那在今天一个比较特殊的现象，资金在找这种低档起涨的。那去年已经跌2年了哈，那今天一个带量直接往上走，那难道真的是期待学吗？一定不是期待学，我认为一定是期待学干细胞衍生出来的，像外泌体、再生医学的应用。所以这个很重要，因为它有代表它过去本来就是一个很猛的一档公司，而且它背后又是鸿海集团，好，资金做账在这边就有机会。这是我在今天节目先跟大家提的。当然，节目分享都是我的冯老师的投资逻辑，操作还是要请大家自负盈亏。想要贴紧盘势的实战策略进出点通知这是我们会员限定。冯老师的赢家行列也欢迎你来入列。有任何问题可以打电话0225415555，或是直接扫描 QR Code 小老鼠 FSB688 加入我们的一个团队，我们的团队都会竭诚的来协助大家。今天分享就到这边，预祝大家周末愉快，我们下周见。如果您喜欢丰路的影片，欢迎按赞、订阅、分享给你的朋友。当然也欢迎大家加入我的 LINE 账号小老鼠 FSB688，你将获得第一手标股的资料。如果你还有任何操作上问题，欢迎私讯丰路。本公司与所推荐分析之个别有价证券无不当之财务利益关系。本节目资料仅供参考，投资人应独立判断、审慎评估并自负投资风险。